明日一早，宫上觉的信鸽就会带着情报飞回宫门之内了。我知道。你准备好了吗？但结果没什么好准备的。如果结果和你预想的不一样呢？如果赌输了怎么办？那也没办法。有。挟持一个人质，全身而退。宫门里每一个人都深不可测，就连我们平日里看起来最没心没肺的公子上大小姐，我们都不一定会是他的对手。那就挟持一个最有把握、一定会成功的人。谁？我啊。你为什么会觉得宫门会愿意为了你而放过无风的刺客？你觉得宫上觉选你是真的爱你？他不爱我，宫上觉只爱他自己。你知道他为什么会选我吗？因为我腰间的玉佩本就是属于他的东西，他一定会很好奇这玉佩为什么会在我这儿，所以在弄清楚答案之前，他一定不会就这么轻易让我死的。你这是在赌？你不也是吗？我们都在赌。万一赌输了呢？不管宫上觉在不在乎我的生死，但我相信你一定不会真的伤我。杀了我对你没有任何好处。以你的本事，杀不了我，顶多伤我。如果伤我，那就更好。伤了我，立刻逃出去。逃出去之后，如果能活下来，算你有本事。如果死了，那就更好，更能证明我和无风之间毫无瓜葛。你都算计好了是吗？两只狼装扮成狗，混进羊群里。如果其中一只狼暴露的话，那么另外一只狼就该立刻撕咬它，剩下那只狼就会永远变成狗，混进羊群里，一天吃一只羊。没有人会怀疑那只假冒的狗，因为它曾经咬死过狼。你真的很厉害。如果你身份暴露的话，那么临死之前，保护一下妹妹，不好吗？而且，这只是最坏的假设。如果无风早就安排好你的身份，那么这一切都不会发生。你真冷血。我本来以为你会有感情。我们来宫门是干嘛的？来交朋友的吗？每天姐姐妹妹的叫来叫去，还真当是姐妹？清醒点吧你！
魏姐的人，都是这么残忍。那你是没见过黄和亮。云微山姑娘、上官浅姑娘，请前往职人殿。夜已经深了，这么着急传唤我们，是要做什么？听说是2位姑娘的身份信息已经提前被信鸽送回山谷里了。经核查，大富城上官浅小姐的身份属实，没有任何异常。经核查，离溪镇云微山姑娘身份不符。宫二先生，请问我的身份有何不符？我有几个问题，想先问问云姑娘。你问。姑娘离家当日，家中可有遇到歹人？家中的确有个盗贼行窃，丢了些金银首饰，但万幸家中无人伤亡。因何从未禀报？出嫁当日就遇歹人恶事，我觉得有些触眉头，怕被宫门嫌弃，而且家人并未受伤，我觉得是小事，就擅自隐了。还请职人治罪。人之常情，我能理解。就查到这些，这点小事，就可以说他身份不符？宫门的侍卫去了云微山的家乡离溪镇，知道这是云微山小姐吗？带着画师的画像，向云家的下人打听，然而却没人认出你的画像。泽宇弟弟，这可不算小事了吧？云姑娘，你真的骗了我们吗？都说。记住我说的话，无论如何，都要咬死自己的身份。我自小在离溪镇云家长大，画师的画像我都看了，样貌画工都很精细。街坊邻居、家中下人看了那画像，不可能认不出那是我。我也不明白他们为何会那样说，除非你们拿去询问的是另外一张画像。宫二先生要是认定我的身份作假，大可以直接杀我、拘我无话可说。但我就是离溪镇云家长女云微山。你紧张什么？云姑娘身份，这不是云微山姑娘吗？
多么年纪大了，眼神越发不好使了吗？画的真好看。哎呀，真的是山丫头！哎呀，真是。云姑娘身份查探无误，刚才只是一番压力试探，还请谅解。毕竟你是子羽弟弟选中的新娘，自然是要更加谨慎。哦，对了，云姑娘，你离家后，令堂十分惦念。我的手下已经转达说，你在宫门一切都好。云夫人要给你带句话，她说，你能平安进入宫门，还被子羽选中，无大命大。云姑娘在羽公子身边，要尽心服侍才是。此事已有结论。云为山的身份没有问题，两位姑娘的身份都没有问题，新娘的事到此为止。他们是没有问题，但你就不一定了。金凡，去把贾管事叫来。是。贾管事，把你之前跟我所说的话，跟他们也说一遍。是。命老奴把制作百草碎所需的神灵花换作凌香草的人，是公园之少爷。混账东西！放什么狗屁！住手！成何体统！是谁指使你栽赃？说！元直，贾管事，说清楚。少爷下命令的时候，老奴只是以为少爷有研究出了更精良的药方，有所替换。老奴不知道老真人和少主会因此丧命，否则就算老奴10000个胆子，老奴也是万万不敢的。长老没明鉴。哥，我没做过，都是公子羽买通了这个狗奴才诬陷我。元直弟弟和贾管事各执一词，不可偏听偏信。事关重大，不如先把贾管事押入地牢严刑审问，看是否有人栽赃陷害。人证物证俱在，还有什么好审的？再说了，你自己说不可偏听偏信，那要审也是2个人一起审。可以，元直弟弟交给你，你尽情审。职工有的是让人生不如死的毒药，屈打成招、黑白颠倒也不是不可能。我们用什么行什么药，你们就同样用什么行什么药。没有的话，我让职工给你送过去。站住！什么事？
龚云芝，我怕他逃跑。你就是趁乱下毒手，想死无对证是不是？公子羽，你好歹也是宫门的人，说出来这种话也不怕让人笑话。我这枚暗器上淬的是麻痹之毒，只是让他经脉僵硬，无法行动。他是自己咬破齿间毒囊而死。一面之词，你把尸体送去医馆验一验不就？我自然会验，但真相出来之前，你脱不了干系。他刚刚畏罪而逃，还不足以证明我的清白吗？既然现在龚元直的嫌疑最大，那便先将他收押了吧。后面还请3位长老派出黄御侍卫进行调查。若真能证实是龚元直所为，必不轻饶。但如果查明有人设计陷害元直弟弟，或者严刑逼供，甚至用毒迫害，那我必定让他拿命来偿。无论是谁。哥，听你的。经犯，押下去。是。放开！地牢的路我认识，自己走。哦，对了，你需要什么药，我可以派人给你送过来。你在生气什么？宫上爵也太盛气凌人了。无论如何，你也是直人，他完全不把我放在眼里。我知道，不只是他，在长老们眼中，我也不配做直人。论身份、能力、品行，我都不配做直人。要不是阙位继承的家规不可违背，我相信长老们也会选择宫上爵。直人大人，刚刚毒烟爆发的时候，是宫上爵第一时间站在长老们面前。在他的眼中，家族血脉永远是第一位，而我的内力远远不够驱散殿堂内的毒烟。今天要不是宫上爵在，后果不堪设想。说来也可笑，我堂堂一个直人，连保护大家的能力都没有。爹爹，我冷。幻羽他为什么不冷？每次领功你都偷懒，你不配做直人的儿子。长老们都服用了百草萃，毒烟没事的。但我父亲他们
也服用了百草萃。拿着。哥，我真不喜欢舞刀弄剑，整天打打杀杀，让人心烦。那你总得学会保护你自己吧？无风真的有那么可怕吗？有。哥，你一定会保护我的吧？当然。那你呢？你没有想保护的人吗？没有。家人你也不想保护吗？家人都比我厉害，不需要我保护。那喜欢的女孩子，总要保护的吧？也没有。以后会有的。你不用帮我找借口了。或许我真的不配。公子，抽屉里挽歌。你也下去吧。美。这么多年来，都没有人成功过吗？没有。过去的20年，所有潜入宫门的人，都有去无回。没有音讯，也找不到尸骨，仿佛凭空消失了一般。除了云雀，你还在为云雀的死难过吗？她是我唯一的妹妹。那你就更要为了她向宫门复仇。既然知道潜入宫门毫无胜算，为什么还要不断派人前去送死？本来我们也认为毫无胜算，可是有人成功了。他的成功改变了一切。22年前，他成功潜入宫门，最后音讯全无。就在无风默认他暴露身亡时，却收到了他送回来的信息。这是无风成立以来第一次有刺客从宫门内部传回密信。那封密信改变了一切。选婚。对。宫家选婚动静不小，但其形式低调。江湖中人言碎语，也不过是捕风捉影。但无名的那封密信，证实了一切猜测，并且他提到了最重要的一点，就是宫门的下一次选婚，
是在20年之后。我进入无风，刚好快要20年。也是从那个时候起，吴峰新培养的成员，全都变成了女人。这个人还活着吗？我不知道。从那以后就再也没有收到过他的消息。宫家没等到20年，突然提前选婚，看来这个人已经暴露了。这个人是谁？因为太过特殊，所以他的身份、年龄、性别、名字都被严格封锁了，保密权限极高，恐怕整个吴峰也没几个人知道。所以大家都称呼他为无名。没想到无名竟然在宫门里活到了现在。活得再久，现在也快死了。令牌既然已经暴露，宫门就一定会追着这条线索查下去。我们能想到的，宫家也一定能想到。看来，这个无风奸细已经潜伏了多年。在选婚前夕，他得到机会调换了前执刃和少主的百草翠，与混进来的无风七座正二里应外合，完成了这次刺杀。既是无风捣鬼，就不能中了他们的挑拨离间之计。宫氏一族一向以血脉为先，眼下正值新旧执刃交替，不免动荡。我们更不该亲情手足之间相互妄疑，伤了和气，那样岂不正中无风下怀？从现在开始，宫门不许再出现家人内斗的丑态，一切到此为止。宫门换了执刃，已昭告天下，现在撤换，确实未免儿戏。但是，让一个纨绔无能之人坐在执刃之位上，只会让宫门沦为江湖的笑柄。你说谁是笑柄啊？历届执刃都是从宫门最优秀的继承者中选出，即便是我和前任少主宫焕宇，也都是成功通过了后山的3域试炼，才获得了少主候选人的资格。论武功才智，论江湖威望，公子羽都德不配位。他不过是依着祖训家规，仗着突发变故，钻了空子。各位长老，如果我们要讲规矩，那继任者必须得通过后山3域试炼的规矩，是不是也该讲一讲了？当时事急从权，只能如此。可如今，时间却很充裕。若是子羽弟弟能在1个月时间内通过3域试炼，我便认了他这个执刃。1个月时间，你干脆直接撤去我的执刃之位得了，何必恶意刁难？通不过就是名不正言不顺。铁江湖凶险，吴峰急于想将宫门斩草除根，一个弱小的执刃，怎么保护宫门的血脉？让你通过3域试炼是理所应当，怎么就成了我恶意刁难了？1个月时间也太难为人了。上爵，你那时候参加3域试炼，我记得你是用满了3个月时间。那就3个月，免得岳长老觉得我心怀恶意。子越，3个月就3个月，从来没有在任之刃参加3域试炼的先例。万一过程当中出了什么意外，怕什么？不过是再次启动缺席继承罢了。宫家又不是没有人。希望你顺利。不用你希望，我一定不会让你失望的。我一定顺利通关。
这话，还是等你到后山再说吧。哎呦，去哪儿啊？随便逛逛。哦，看谁呀？去见云姑娘，对吧？知道了还问？耶，这么饥渴啊！我现在身上带孝，还不便谈婚论嫁，但也总不能把云姑娘放在女客院落吧？而且她的身份已经确认，我打算把她接回雨宫，比较放心。孤男寡女，未婚同居，世风日下，树难苟同。你心里面都放些什么脏东西？我不许你这么说，金发。啊？我心里面装的都是金发呀。天天就知道担心金帆，完全不担心你要闯关的弟弟有没有危险，会不会失败。良心都被狗吃了。怎么又说金发？什么？无量流火？是。无量流火。混入新娘中的无风刺客已经查实了身份，她就是混元郑家的二小姐郑南一。方才儿子亲自审讯她的时候，发现了一点异常。你直接说结果。我从郑家二小姐身上搜到了一封密信，密信上有提到无量流火。你确定？无量流火是宫门的至高机密，怎会外泄？无量流火，若是落入无风之手，宫门恐怕永无宁日。千山中知道无量流火的，除了知人，除去3位长老，就是你我。你怀疑我？但凡有可能的人，我都怀疑。那你的嫌疑不比我小。够了！宫门祖血，互不猜疑，祖宗的军舰，难道你们都忘了吗？必须立刻彻查，但是暂时不要让其他人知道。郑家的底牌都在绝公子手上。若绝公子亲自前往调查，应该会看出端倪。张全，上古外部，你威望最重，手段和方式最多，就辛苦你跑一趟郑家。上爵领命。桂月，你现在把那个女刺客带过来，我要亲自审一审她。是，父亲。竟是这样，那我还是想不明白，一个刚刚进入旧池山谷的新娘，如何知晓无量流火？好在迷信当中对无量流火提及很少，想是无风获取的信息不多，危机不是很大。不，无量流火的威力，想必各位长老都也很清楚。光是让无风之人知道无量流火的存在，就已经是宫门100年来最大的危机了。对了，既然贾管事的身份已经确定，那我可以把元池弟弟从牢里放出来了吗？当然，当然。
宫门的3御师列，本就等同为少主之臣，连年来都是困难重重，死伤无数，能够一次性通过3关的人，凤毛麟角。上一次闯过3御试炼的人，是你哥哥宫焕宇和宫尚爵。我听父亲说，宫尚爵还是第一个闯过3关的人。那为什么最后是焕宇哥哥做少主啊？这是我第一次听说。因为执任和长老们都认为他是更适合继承执任之位。啊，那宫尚爵能答应吗？他肯定不答应，他的不满全都写在脸上，这你都看不出来。你眼光真差。竟然，我不许这么说自己。不管怎么样，我得尽快通过3御试炼，让所有人对我不再质疑。姐姐，我支持你。但是，你什么时候对当执人这么有热情了？还记得小时候，我们一起讨练功课，你变了。不是我变了，宫尚爵越不想让我当执人，我就偏要当执人。而且，我一定要查清父兄之死的真相，给他们报仇。对，事情已经查清楚了，吴峰干的，你没跟他说。你再仔细想想，藏了这么多年，为何偏偏现在发现了吴峰令牌？为何偏偏是宫尚爵发现的？而且，吴峰的人为什么要带一个危险的东西在身边？好凉啊！抱歉。行。不过眼下有没有更多的线索了？还是得通过3御试炼。姐，这3御试炼第1关，你知道是什么吗？我一个手无缚鸡之力的弱女子，我怎么会知道呢？我连参加试炼的资格都没有，完全不知道。完全不知道。我知道。哥，帮我加些石斛。好。那贾管事真是吴峰的人？你和他共事那么多年，你难道还不清楚吗？我当然清楚，所以才奇怪。但那块吴峰的令牌确实是从他房间发现的。难道是哥哥为了救我，做了块假的吴峰令牌？说什么胡话！令牌自然是真的，但应该有人故意放在贾管事房间。这人是谁？查不到。他为何要帮我？帮你？我觉得他在害你。这次被公子羽先发制人，太可气了。而且一想到日后要给他行执任之礼，我就恶心。大丈夫能屈能伸，不要急于一时。让他也顾不了3御试炼，只可惜，原本想逼他1个月内交出执任之位，但岳长老替他求情，我就不多说了。这岳长老总是偏帮公子羽，着实可气。不可忘仪长老，3个长老中，岳长老最为心软，好说话。他只是怜惜公子羽失了父兄，又临危受命当了执任，自然愿意多扶持他。1个月也好
3个月也罢，没区别，只要结果和我们预料的一样就行。那必然。想当年，哥哥多么艰难才通过3域试炼，公子羽估计连第1关都过不了，就等着看他笑话吧。言雪弟弟，有件事情我不便做，但是交给别人，我又不放心。哥，你尽管说。我想让你把上官浅从女科院落接回来，暂驻绝宫。这么快？已经定好的亲事，快也好，慢也好，有区别吗？没。哥，你说你不方便去接，我能理解。但你说交给别人不放心，我就不懂了。有什么不放心的？大家都知道你选了他，那在这宫门里，还敢有人为难他不成？他能有什么危险？我是怕别人有危险。越漂亮的女人，越危险。她漂亮吗？我问你个问题：云为山和上官浅，谁更漂亮？都挺漂亮的，各有各的漂亮。没错，所以他们各有各的危险。哥，除了漂亮，你还看上上官浅什么呀？芷公子，多谢你来接我。芷公子是不是平日不爱说话？怪不得我看别院的侍女，看到芷公子都有些害怕呢。让别人害怕，总比害怕别人要好。好像是。芷公子，我想问，你想问什么？我想问，绝宫离这有多远？我怕宫儿先生等久了会着急。哥哥倒是不急，我看是你比较着急。上官浅姑娘，这是要跟我们芷公子去哪儿啊？我来接上官姑娘去绝宫安顿。公子羽，你这又是要去哪儿？芷公子，按礼数，你应该称呼执刃大人。哦，他这3域试炼这么快就过了？还没。那抱歉了，这声执刃我叫不了。那叫声姐姐来听听。姐姐。那哥哥呢？差不多了。行了行了，别再为难我们的芷弟弟了。他说的没错，我确实还不是芷人，不过很快就是了，所以我们这才随便走走，提前适应适应。
这是通往女客别院的路，你这随便走走，未免过于太刻意了。去接云为山，对吧？本来还没这个打算，因为毕竟孤男寡女，还未成婚就同居，不合礼数。不过现在看来，这宫上爵也不太在乎礼数，所以我是有样学样，去接云为山也未尝不可。 你要学的还多着呢。哎呀，又怎么了？我竟忘了件重要东西，得回去拿一趟。 爵宫那边什么都有，不用麻烦，走吧。爵宫还真没有。什么东西啊？这么稀奇？我准备送给宫二先生的礼物。我哥什么都不缺，送他礼物的人太多了。那不一样，儿女情长，弟弟年纪小。 自是不懂。罢了，我在此处等你，快去快回。宫上爵每一次行动都在我们前面，像是算好了，就连接新娘子都比我们早一步，真晦气。上官姑娘，执刃大人，为何返回？有东西忘记带了，实在不好意思。执刃大人是来接云为山姑娘吧？我上去帮你叫她。不用，如此小事就不劳烦上官姑娘了。帮我叫一下云为山姑娘。 是，好。多谢执刃大人，是我考虑不周了。特有剧毒，所以他们随身携带着经过特殊浸染工艺制成的手套，不会直接接触暗器。没有伤口也会中毒。宫门毒药毒性剧烈，可以通过皮肤表面的汗腺和毛孔渗透而入，而蜡是最简单也是最容易获取的，能够临时隔绝皮肤气管的东西。 金凡，你看他们游得多么的欢乐。雨只是在游，你从哪里看出他们欢乐了？什么意思啊？你今天你怎么怪怪的？云姑娘，这么快就收拾好了？别太着急，我可以等你，别落下什么东西了。我本来也没有什么东西，是缺了点儿。 明天我让下人给你添置几身衣裳，在雨宫也应该还有一些珠宝首饰，你有什么喜欢的可以挑一些去。缺什么，尽管开口。云姑娘，你千万别跟他客气，以后雨宫就是你家啦，你马上就要成为知人夫人了。有什么随便吩咐，除了金凡，
千万别去找他。他这个人没什么定力，看见你和我这样的大美人，他抵抗不了诱惑。你在说些什么？云姑娘，我们还未成婚，只怕要委屈你，先以随侍的身份住在雨宫啊。怎么会委屈呢？执刃特意来接我，我开心还来不及。我还是喜欢你叫我雨公子，叫执刃，感觉身份了许多。林姑娘，以后宫门里要是有人欺负你，你就告诉公子羽；如果公子羽欺负你，你就告诉我。我呢，虽然治不了他，但我可以烦死他。胡说八道什么？开玩笑嘛，你没见云姑娘紧张呀？不过她之后的精力估计都要放在3御试炼上了，也没有什么时间欺负你了。3御试炼，那是什么啊？云姑娘，你若收拾好了，随我走吧。多谢旨。多谢雨公子。不过，雨公子确实不必亲自来女科院落接我，派人通知我一声就好了。我怕别人又说些闲言碎语，给您添麻烦。若管有人乱嚼舌根，我自会教他们规矩。而且，我来接我魏国门的妻子，怎么了？晚安。上官姑娘，东西拿好了。云微山姑娘，你最好去检查一下，不要像我一样半路忘了折返回来，太耽误事儿了。你看这天都快黑了。执刃大人，我先告辞，池公子还在等我。姑娘，那这样的话，我再去检查一下好了。你在梦里看见的记忆，闪着光，淋着雨。我把岁月布置成棋局，等着你。每次相逢都是运气，每次离别都是叹息。缘分在等刀锋落笔。你在梦里留下的痕迹，像谜语没谜底。我用回忆缝过了冬衣，每一针都是你。一眼瞬间忘却天地，执子之手，弹字无意。落字无悔，红尘不弃。我跨越山水奔向你，找到你，抱紧你的心，不在乎他们的提醒，我抱紧了风里。这不管输赢的赌局，黑白棋落下的痕迹，圈出一片小天地。用尽全力奔向你，拥抱你，呼喊你的名，撕开天地所有风雨，斩断了命运。